上市5年的 iPhone X，精秀一下，到底还能用多久？翻新这台电池和屏幕需要多少钱呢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干。取下这台 iPhone X 的屏幕后，仔细观察，发现手机以前是维修过的，2块电池都已经鼓包了，没办法再使用。根据这个情况，我们给粉丝准备了1块X的高容电芯，以及手上的这个原装电池排线，这样使用起来会更加的稳定、耐用。有没有移植过的小伙伴，可以在评论区讨论一下，移植电芯到底怎么样？这里我们需要用到打磨机，将我们的吉耳打磨平整，处理干净。处理好的吉耳与我们的电芯，这样焊接起来会更加的牢固，不会出现摔一下就不开机了这种情况。接着我们将电池写上新的数据，等待装机。修机10分钟，清理1小时，最恼火的就是清理残胶。静静的给大家看一下清理之后的样子。满分10分的话，我能给8.8分。接着装上我们的电池和防水胶。由于这个屏幕是坏的，粉丝要求说更换一个原装拆机屏。我们需要将原来的听筒排线以及面容组件装入到新的屏幕上面。清理掉屏幕的残胶并擦拭干净，撕下摄像头保护贴纸，合上我们的屏幕，打上尾插螺丝。开机测试后，功能都是正常的，电池也成功恢复到了100。那你知道换拆机屏的缺点是什么吗？如果是你会不会花500块钱修复这台5年前的 iPhone X？